在自己的梦境里，陈小娟总是觉得不寒而栗。在睡梦中，她的下腹部突然被人狠狠地踹了一脚，她疼得捂着肚子，闷着声音醒了过来。而眼前那个疑似动手的男人，却安稳地背对着她，发出熟睡的打鼾声。死无对证的情况下，她只能忍下身体的疼痛，替自己找一个比较舒服的姿势躺平。她看着眼前挑高的水泥灰天花板，她才发现她正躺在一间大通铺的房间里。这里不是她和王志胜的房间。她有些疑惑地举起手观察着，她怎么又好像不是原来的自己？身上穿着宽大的黑衣，手上长满了雄性荷尔蒙的毛发。她感觉到身体有一些生理特征，不是她该有的东西，就在眼睛看不到的地方，就在她的胯下。这时她才意识到，刚才睡梦中被踹的地方，应是瞄准她的胯下，而不是她的下腹部。如果被踢到那个地方，她的痛苦会比刚才惊醒时来得更加猛烈。一想到这里，她的额头便冒出水滴般的冷汗。接着，就像是在为她的恐惧添加柴火般，她听到睡在身边的那个男人发出很细微的有如恶作剧般的嬉笑声。她感到一阵莫名其妙，她死死盯着那男人的背影，心里的害怕却不断地加深中。她一定是在做噩梦。她慌张地闭上双眼，开始在心里催促自己赶快醒过来。陈小娟，赶快醒过来，赶快醒过来！嘿，杂碎！一道低沉的男声在陈小娟的脸孔上方轻轻飘向她，她吓得完全不敢睁开眼睛。她好像很害怕，跟个女人似的。另一个男性发出不屑的轻仄声。紧闭双眼的陈小娟感觉到至少有5-6个男人在她的身边来回走动，她只能选择卷曲着自己的身体，想要保护自己。而她的自我求生却惹来那群男人的讪笑。接着便是雷雨般落下的踹踢推拉，整个过程都让她害怕极了。她双手抱着头，弓起着身子，最后她实在痛得受不了，一个翻身便把一个男人打倒在地。她的反抗却引来男人们亢奋的情绪，他们不断地以拳头教训她，嘴巴还对着她怒骂：该死的诈骗犯，恶烂的诈骗犯，下贱的低等人种，干，见处躲什么躲？都干尽什么肮脏事？你是萝莉控哦，对小孩有兴趣？你有病吧，死变态！死变态，对小孩有欲望，去死吧！一个男人骂完，把挨打的他从地上抓了起来，而那个原先被他打倒的男人趁势用头撞击了他的额头，让他一时痛得头昏眼花。所有的人的脸都写满了对他的愤怒，好像他跟他们都有不共戴天的杀父之仇，但他根本不记得自己有得罪过谁呀。也许是求生欲望，他突然使出像野兽般的蛮力，狠狠地甩开那些用拳头纠缠着他的男人们。看着眼前的房门，他只想要夺门而出，大声呼救。这时他却听见身后传来王志胜的怒吼：陈小娟，你疯了，你疯了！他听到王志胜的声音，便像抓到救命符般的转过身。他以为自己就要从噩梦中醒过来了，却看到王志胜站在主卧房的床头柜前，手里拿着一个盒子，对着他怒目而视。他还没有从噩梦中醒过来吗？陈小娟觉得身上被揍过的疼痛越来越真实，然后她想要向王志胜求救的念头，都在她用力地把手中的盒子砸向他时，她仿佛听到时间静止的声音，
而盒子不偏不倚地砸中他的额角，他应声倒下。他尝到了额角上流下来的温热鲜血，那铁锈般的味道好像正对着他索命，不断地从他身体抽走生命的力量。而那个砸破他脑袋的盒子在弹飞撞向墙壁后，就在他的眼前落了地，一破两半地碎开了。陈小娟看到那是一个空盒，里面是空无一物的黑暗。陈小娟从睡梦中缓缓地醒了过来，像是经历了一世，那场噩梦在她的脑海里变成零碎的片段，而心里的可怖也慢慢地逝去了。还是熟悉的主卧房摆设，她懒洋洋地躺在床上，舒缓着做过噩梦后的压抑情绪。而窗外清晨的阳光穿透房间的每一个角落，他翻了身，才惊觉睡在身边的王志胜不见了。他去哪里了？陈小娟有些焦急地坐起身来，便想要下床去寻找王志胜的身影。他心中有着莫名的担心，他又离开家了吗？才刚经历失而复得，却发现又将失去的恐惧，让陈小娟焦急地披了一件外衣，拿起放在床头柜上的手机，一打开房门便想要出门去找王志胜。但她才刚打开房门，就听到洗手间里传来王志胜低微的交谈声，这让陈小娟心里有着不好的预感。她有些担忧地想要去偷听，却止住了脚步。如果王志胜在跟别的女人讲电话，他又能怎么样？这样想着，陈小娟便后退了一步，然后果决地选择回到房间里，想要装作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。毕竟她花了10万块买来水晶球法器，之前每天睡前也都很认真地冥想祈祷，最后也真的盼到王志胜愿意回家。宗师说过，他今生的不幸都是因为前世的冤亲债主太多，想要保住婚姻，他就要心存善念，多做好事，并好好运用法器的力量来度化他在这个人世间的所有苦难。重新躺回床上的陈小娟，虽然心里还是很想知道王志胜是在跟谁讲电话，但如果他又像过去一样跑去跟王志胜大哭大闹，那他不就违背了宗师的教诲吗？宗师说的没错，男人就是喜欢温柔的女人，只要他做一个善解人意的妻子，王志胜的心一定会回到他身边的。虽然这样想着，他的心里还是难掩对婚姻失望的不安，眼泪也不争气地掉了下来。他不想要离婚，离婚这种事太丢人了，他不想要自己变成被抛弃的糟糠之妻，尤其是在顾晓的面前，他都不想变成那么可怜的角色。他只是想要跟别人一样过得很幸福，为什么他的人生就这么难呢？